下面的时刻，玉凤，现在有个事情，我又看不懂了。现在外交部去控告徐小新，现在有人讲，那是北检接手，北检接手不是高检就代表他不是国家机密。如果不是国家机密，他根本就告不成。可是如果一个告不成的案子，现在看起来是外交部当然出手了。外交部很讲说，吴钊燮，吴钊燮常常搞不清楚状况嘛。好，那吴钊燮，可是吴钊燮讲说他有跟院长讲哦，代表院是同意哦，而且这个院同意，府会不会知道？府也会知道，就府院都同意。今天连党部。民进党，那民进党现在谁当家？是赖清德当家，代表府院党全部的追杀徐小新。那如果这个案子根本就是一个空包弹，完全打不下去，那不就很丢脸吗？对，现在来讲的话，我们要看一件事情，就是当这个绿营的府院党一起弄下去之后呢，府院党都出手了，那个搅下去的力道是非常的狠的，我已经闻到那个血腥味了。你闻到了？我闻到的血腥味，你直接看哦，用民进党的脸书，然后直接告诉大家出事了，小心。它的重点是什么？法律红线，知法犯法，玩法弄法。为什么民进党的脸书是压在最后一压？为什么？因为它让你前面先去，因为前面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你外交部本来你机关就有机关的尊严嘛，你在部长被质询，然后你这个机密，我就先告了再说，反正告不告得成再说。但是呢，民进党用这个党的力量来讲的话，他就表示说他征询过。法律意见有吗？知道说这件事情，可是国民党不是说告不成吗？其实那个真的是、他们可能不是那么清楚。简单来讲，今天来说的话，如果他真的认为你是二审才可以去做的事情，比如说内乱、外患、外交、国防，那你就是二审去处理嘛。今天一审的北检愿意我一接给乱了，这个我来处理，这个我来办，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什么？代表他有十足的把握。现在来说，大家都想要在赖清德。总统面前表现一下，所以你的看法跟别人完全不一样。别人讲说那是二审，那是高分院的事情。那你今天一审拿来凑什么热闹？那一审来你根本就是不可能告成。你说如果这种案子一审敢揽下来，特别是北检敢揽下来，就有问题了。大家有看过北检，然后呢主动去分案，主动揽下来之后，告诉你说，对，误会一场。你的脸要放哪里？所以呢，这件事情来讲的话，其实大家要看的事情，一般来说的话，要看时间地点。现在时间逼近520，那你现在来说的话，你是不是要赶快弄出一个绩效来？我们讲过很多次柯文哲的事情，要加快速度。可是柯文哲的案子因为牵涉太庞大了，这个骨头很硬，要啃下去哦。这个要叫廉政署一起想办法，大家来帮忙的。但是小心徐小新这个案子。这个太简单了，这很简单，这个太简单太清楚了。我们先告诉大家一件事情，检察官办案要看法条能不能用，泄露这个国防以外的机密，好，那这个法条有了，对不对？要件该不该当？要件也该当了，他已经泄露了，他已经拿出来了，不管杰克。可是他讲说密室你随便盖的，而且那个杰克早就已经公布内容了。在这个东西来讲，在地检署上来讲的话，检察官只看要件，我认定的。这个东西是不是密？你要看谁发文的，外交部发文的，谁受文？徐小新他自己拿到的，外交部说是密，动，他就是密，他就是密。你不高兴，你去想办法叫外交部解密。但是呢，他说他是密的时候，大家想一想，在侦查庭上面，检察官请的两边都来了，好，这个是不是密？徐小新，你说这不是密啊，这个捷克期刊上都有啦。但是这个东西重要吗？不重要。外交部的人员，外交部的法律师只要说这个就是密件，对我们而言，以国家角度来说，这个就是密件。检察官只要揭露这一个，因为他是发文的人啊，那这个东西就他就是密件啊，所以太简单了啦。现在来讲的话，北检一直想要表现，结果没想到徐小新飞啊，咚，一头撞上来了。所以你看到这件事，恐怖是北检主动揽这条线。对，揽下来之后呢，然后呢，徐小新你自己主动撞上来，然后呢，这个东西就在这手上了。我们要跟大家讲一件很可怕的一个事情，这个东西是三年以下有期徒刑，会不会起诉？我觉得起诉的几率非常高。好，那起诉之后呢，你到了这个，所以现在很多国民党讲说，你既然是北检揽下来。北检揽下来，它是一审，一审就代表它不是机密。这个完全是看错法条哈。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北检为什么敢揽下来？那就是认为说他们有机会来办，而且呢，起诉的成功率非常的高。甚至我觉得他们敢主动揽下来，他们应该也觉得院方会支持。大家想一想，今天起诉我，然后呢送到了地院去，地院去之后呢，三年以下有期徒刑。好，你想不想？求到缓刑，你不想关的话，你徐小新现在
就一条路哦，他就是要承认说我是过失，我不知道这个是密，哎，那他的政治生命就结束了。他不是不服就干，生死看淡吗？可是徐长平讲说，我一定硬干到底呀、啊。硬干到底，那三年以下代表什么意思？会关呢、欸？这个会关呢、欸？这个东西来讲的话，他立委就是四年的任期，你这样子尬，你这样子尬，你起诉，然后送到北院，这样子如果真的被认定有罪的话，所以这件事有这么严重？这件事非常严重啊，最严重。那为什么国民党讲的云淡风轻？最严，我觉得他们可能搞不清状况。最严重的是。北检跟北院，如果院检他们对法律见解是一致的话，啊，准备要去哪里？准备要交给地检署的执行官，要进去关呢、欸？可是不是讲说以前也有类似这样子公布所谓的机密内容的吗？在过去的话，黄国昌最喜欢拿东西出来讲，这个东西太离谱了。可是你看哦，他不管怎么离谱，他的手都把它握得很紧，没有让后内页跑出来，他就是怎么样？只有封面，他就是封头，他就是封面而已啊。然后呢，柯志恩也曾经把这个书函的封面，然后这个是谁呢？这个是徐永明。他们其实你只能做的事情就是这个封面，你这样子喊一喊，这太离谱了，大家就算了。但是当你把内页拿出来的时候，你就是不管一部或是全部。密件就是密件，这也要看到人家要不要对付你。对，当你今天来讲的话，这一个脸书出来的意思就表示什么？这表示赖的意志已经出来了。你前这是赖的意志，对，你前面先行，我后面已经压上阵了。压上阵之后，你想想看，大家看到这个东西就知道，老板被给你处理啊，被给你处理啊。这是赖的意志，对，这是赖的意志，被给你处理了。你觉得北检给他不起诉，这个合理吗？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困难。有这么严重？这非常严重，这恐怕是要关的。好，所以喂，所以我就觉得，大家就讲的云淡风轻，你讲到这个，只要是。北检出手，第一检出手，那根本不是机密，不是机密，这个密是跟你乱盖的，就像你要掩盖一些事实，没事的。可是真的像玉峰讲的，而且像你了解的，这事情是可大可小的。好，这个应该是这样讲哈，因为很多议题大家有很多种不同的看法，但我必须说哈，这个议题在礼拜三的时候，我在我们关键时刻都已经完全定掉了，而且我发现我所讲的事后再检视完全是正确的，我给大家看哈。因为大家都误解了，说这个不是国防机密，从头到尾没有人讲他是国防机密，虽然他是国防外交委员会的委员，他收到的那一份外交部给所有立委的那一份机密文书，对不对？虽然他只是公务机密，不是国防机密，也不是国家机密，所以宝杰哥你要知道，从头到尾我看到很多人都搞错了，这个哪里算是什么国家机密保护法？什么七年以下？不是，刚刚玉峰告诉你的，直接外交部所挑的就是刑法第132条的第一项。也就是当公务员他拿到了一个这个机密的文件，不管他是哪一种等级的密，当他有拿到这个东西的时候，他不可以泄露或交付给其他人，他交付给其他人。所以我刚才讲嘛，今天如果假设任何的公家机关里面有一个牲口龙看不过去，我的长官违法乱纪，我把公文偷偷丢给那个立法委员，请他去开记者会提报的时候，我就犯了这一条，因为我把东西交给别人。但是巧心这次的问题在于说，公文本身就是他所有啊，所以他可以质询公文的内容。他可以，因为他是立法委员，他可以问啊。他当着陈建仁问，他当着吴钊燮问，破口大骂或质疑说钱是怎么用都可以。很多的立委都是这么做的。这其一，你在正确的场合去做质询；第二个，你在立法院问，言论免责权根本就来不到这条，谁告你啊？告了以后还对不对？自己就打脸了。第三个，如果、很多人在讲说这个外交部乱弄密，我要听他的，你不要听他的。外交部乱搞密，你就直接开记者会讲说这份文件很怪。根本不应该是密，我们要监督，我们为什么把钱弄去捷克，再透过捷克去乌克兰，为什么不用去乌克兰？然后外交部就要出来解释了，开秘密会议或者是直接把密给撤掉了，你都不会处罚啊。但是你今天就把你手上这个东西，老杰哥，你现在看这个画面，他还有去上有台的那个直播节目，第一次拿出来是在节目当中。好，他回过头来，外交部的调法师他在告的时候他讲什么？老杰哥刚那一张，刚前面看那一张，他讲说今天徐小新立法委员。他是在媒体前公开文件，有没有？人家就是抓你这一点啦、啊、你在里面讲100句话，我都不理你啦、啊、你今天跑到媒体前拿出那一份的时候，就落实了132条第一项了。那我知道很多人支持徐小新，国民党现在所有人都爬出来站队，大家都要上车啊，不听小新的还要被这个选民给骂说你为什么不听，你是背骨。所以国民党现在通通都上车，可是民进党没有再给你管这一套的。政治攻防就是把现在目前仇恨值在绿营选民当中仇恨值最高的徐小新打下去就对了。所以这叫政治上的攻防，仇恨值有这么高？他现在在绿营选民当中仇恨值最高嘛，每天只要讲他的时候，反而好像团结了那个哈民进党。虽然在立法院现在不是多数，常常表决都不过，一讲到徐小新，就大家同仇敌忾，他要一个出口，整个都嗨起来了。好，不要保持哥，因为这是政治的领域啦。
好，这个不好意思，我讲一个政治领域以外的事，好不好？今天陈永康，国民党的立委，他在立法院当中也根据那个哈，就是要修法，是不是可以把悔过当成是惩戒陆海空军的军人的这件事情？哎，他支持了民进党跟行政院的版本，他没有支持徐小新的版本。那后来他回答，他今天记者问他说：“你这样，你是呛小新吗？你要当下一位吗？”他说：“不是。”他说：“国家的利益在政党的利益之上。”他觉得他身为一个海军上将，他认为说悔过他还是支持的，所以又刚好跟小新的这个看法又相左了。他说：“我没有要呛徐小新委员，可是我认为应该是这样。”好，把这个拉回来，国防跟外交本来就没有政党的问题啊。今天小新踩的线是他把外交的机密文件、机密的文书给公布了。那这个事情其实基本上我不知道中间选民怎么想，因为接下来选举还要到2026还很久啊。可是民进党显然认为这个事情是犯众怒的，不但胜利权力的民众不会接受，他们现在认定中间选民也不会接受。你可以骂外交部，可是你不要拿公文嘛。你可以质疑，但你不要公布机密嘛。所以也看了这一条，他确实这么做，才会叫这个调法是直接去告。那我刚刚有讲了，大家有讲说已经泄露的机密就不算机密了，对不对？大家都谈这一点嘛。所以杰克不是有个期刊吗？我也会看的，我不是不会看的、啊。宝杰克，我跟你讲。这个立论基础也在提告之前就知道了，不是说提告之后，因为我看到很多人讲说啊，因为已经知道杰克以后，吴钊燮就说了，吴钊燮就上我节目来讲了，他哪里说？他完全认为这个事情是两回事，就我刚讲的，宝杰哥你看，因为杰克的外交期刊有公布这件事情，对外交部来讲完全不是问题，因为宝杰哥我跟你看，去年的12月1号，我们外交部自己也公布这件事啊，我们外交部也跟大家讲有这个合作计划啊。把钱给捷克，然后再交给这个乌克兰，只是他没有讲那个细节金额没有而已。但是这个计划是公布在12月1号的外交部的网站，还有这个次长出来开记者会，所以外交部说我们也没有隐藏这件事情。可是细节在机密文件当中，那机密文件我们发给所有的委员，委员可以查照以后来询问，我们可以开秘密会议。但是他没有想到，就是有一个委员把这个东西拿出来以后，当然他仇恨值也高。今天换成是陈永康了，我刚刚讲陈永康。陈永康这样做，他可能想报告委员，这不汤哦，请你把他收回来，可能不一定会告，但刚好又是徐小新，所以国家的一个利益在这边一个大帽子，好，爱国者，然后呢，再加上说刚好仇恨值特别高，所以赖清德主席兼总统当选人显然已经下令党这个府院党同时出手嘛。所以说，今天民进党居然连发了3篇来攻击这件事情，而且用词比一次更强烈。现在刚刚讲到。现在是行政院已经确定了，行政院敢做这个东西，一定跟府通报了。现在是府院加上党，而现在这个党后面很清楚的，你还可以讲说，哎，会不会是蔡英文故意留一个饼，然后故意让你和赖清德那个难收拾？是赖清德也同意了，清理战场，而且做出市场区隔。把这个府院党同时出手哦，因为吴钊燮讲说他问过总统府，所以蔡总统支持他。院的话呢，陈建仁院长，我昨天刚好也访问陈建仁院长，他也支持他。然后呢，吴钊燮讲说，我今天要去国安会秘书长，可是这种事不能忍，我们告他。现在呢，连党，民进党都出来说，对不对？徐小新这个已经出事了，一定要把他告到底，毫无悔意，所以一定要起诉他。那在这样的压力之下，现在谁执政，谁马上当总统？赖清德下礼拜就当总统啦，他都写成这样了，府院党都出手了，你说有可能不起诉吗？一定起诉，起诉之后。法官新政或法官调查就会说啊，这个也还好，没有什么特别的这个，他可能不一定判很重，因为是3年以下。观众朋友，这不是7年以下的这个国家机密保护法的罪，是3年以下的刑法132条第一项的公务员交付或泄露机密文书，写在这边嘛，很清楚了。所以他不是很重的罪，可是他确实有那个犯行。然后他又一直讲，他这个图是什么，你知道吗？宝杰哥拿出来那个东西叫犯意，因为啊、那个叫犯行，对不对？就是说你有拿出个东西。今天这张图，导播你看一下，今天民进党做这张图，他要干嘛？他在暗示法官，你要注意这一位徐小新委员，他有犯意，因为他做这个事情之后，我们已经告诉你不行了，他还要一直讲说，我还要继续，所以这个表示说他毫无悔改，有没有？毫无悔意，所以他们就是说犯行犯意都落实的状况之下之后，根据这一条不判他这个不起诉他，看起来是绝不可能。好，吴董，你曾经讲过赖清德只有40%的选票，40%的选票，他可以在等于说当4年。他可以稳稳的过50%吗？那是一个大问号。而且现在以整个国内外的一个情势，他可以有很大的作用吗？可能也是一个大问号。可以说他最能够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拔刀，然后开始杀杀杀杀杀，现在已经闻到那个杀的味道了。不，民进党中央写脸书哈，直接在这个修理这个徐小新啊。我觉得这民进党的这个文宣部啊，这个不能直接就讲是赖清德，不能吗？不会的，赖清德还管你徐小新干什么呢？这他没有去挡这个事情，我同意啦。那杀个徐小新有什么关系呢？就反正你立法委员那么多，对不对？他更想杀傅昆萁嘞。
傅昆萁在后面，你看来还会再出事情，所以民进党一定是有锁定几个要攻击的目标，有锁定了。当然了，现在这个气氛就是国民两党是进入一个斗争状态，在立院很简单嘛，一定要把你的立法院整个的优势，所谓的数量优势彻底摧毁嘛。这个民进党一定要干的事，那民进党靠什么东西呢？就靠它的质量优势嘛，靠它的战力嘛。靠他的外围嘛，他的侧翼嘛，所以他侧翼跟外围力量确实大嘛，啊，民进党的下手很狠嘛，很重嘛，这都没有问题啊。但是问题是国民党嘛，因为我昨天徐小欣上我节目，我就跟他讲，我说你明天就去告吴钊燮嘛，他告你，你告他，对不对？就跟上次我在新竹不是被人家告一个什么妨碍选罢法？对。柯建铭的这个柯建铭的后啊告我，对不对？那那个检察官多积极啊。4天给我发传票，我第5天我就去告对方了。我说我不鸟你了，对不对？就跟他硬干嘛。但是国民党问题是我为什么敢硬干？因为我认为我后面有庞大的民意做基础，敢跟你硬干嘛？那为什么徐小欣今天会变得那么脆弱不堪呢？为什么他们敢打徐小欣打成这个样子呢？徐小欣就要反过来检讨嘛。我昨天跟他讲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啊，你现在声量很大，对不对？但如果你的重量不够啊，你的分量不够啊，你没立法委员要经营的不是你声量嘛，要经营的影响力嘛。哦，你影响力不够，大家都赶紧闪嘛，大家开始落井下石一大堆。你现在国民党有挺他吗？没有吗？没有啦，国民党朱立伦是我看到最那个党主席嘛，有这种事情你就跳出来打成男女对决，你这个朱立伦就拿到了立法院主导权嘛。朱立伦软趴趴的吧，什么都不敢打，问题也搞不清楚。我看到蓝军，我平常不看电视的，这个议题我特别看一下蓝军的一些电视节目，也是抓不到要害嘛，准备的资料都比我少，都不看报纸，也不看外媒，也不看这个。他直接打吴钊燮。这当然是不是、啊、这个事情是台湾跟捷克的关系处理的不理想，所以才造成很多后遗症。那这个是个上层结构要去讨论的事情。那你徐小欣谈的是，我当然不赞成徐小欣的做法。为什么？我一天到晚爆料，你有看过我拿过政府公文书出来爆料吗？没有，我哪那么笨啊？这么笨的要死，所以这是很笨的。那你看我爆料到现在为止，结果怎么样？多少人送剑下马？苏贞昌活生生就被我弄了一个，对吧？他买 PNT 贵20亿啊，国人皆知啊。对不对？我们干这一行要有专业的，要有知识，要有知识含量才能干。国民党就是没有这个智慧，没有这个智库在挺他嘛。那小心为什么理由不知道？因为我昨天有问他，所以我跟他讲最快的方法就是你应该今天就告他，因为吴钊燮这个人经不起告的，在民进党人缘坏透了嘛。今天你是把逼到，你在一个正常的外交部长。到立法院质询，会说委员你告我，委员你告我，这个有那个样子吗？没有，有部长的样子吗？没有。然后还有讲，那连这样的国民党都对付不了。对呀、啊，就是你自己，你就故意要闹事，一天到晚口嘴巴里面，一天到晚他每外交部长变成国防部长嘛，他每天要谈中国中国中国，你要干这外交部长中国来打压我们是正常的，那做外交部长中国被给人怕。这个是基本条件，我要赢你嘛。可是徐小欣敢不敢告？不敢吗？今天没有告嘛，今天没有告就不敢告了嘛。你不敢告，人家就二楼对着来了嘛。今天就是两军对阵，我比你强，比你硬，就把你压过去了嘛。徐小欣这个底气不够，然后搞得变成越来越变成一个口水话，那不是立法委员的好样子。走，不干了。整个国家机器动起来了，北检动起来了，北检动起来，还有廉政署也动起来。现在不只针对徐小欣，更重要的那把大刀砍向谁？砍向了柯文哲。砍向柯文哲，你讲说，他开始动了没有？今天从一个征兆，你可以看他们已经动了，而且已经开始收集完整了。今天游淑慧也就在我们现场里面，他就讲直接问台北市政风处长，因为我们知道你跟市政府有任何业务往来的人，请托官说或者是任何影业，你都要登录叫做廉政登录。以前柯文哲不讲他所有东西都公开透明吗？那他就问说，那以前清华城跟这个所谓的沈庆金的这个见面有没有廉政登录？我觉得政风处长讲得很妙，他说我们看到的是没有。对，没错，没有，就代表你问我就说没有，代表我已经查过了。那说那你要交出去，他说有，
我们都已经交到廉政署了。对，没错。事实上，从这个蛛丝马迹就知道说，事实上现在这个案子已经如火如荼在进行之中。那苏文议员问他，就是说，哎，我们这个如果跟这些相关人士见面的话，要登录啊？那登录的话，请问你有没有登录啊？因为他就说沈这个柯文哲跟沈进京见面啊，应该是不是有没有见面啊？有没有这样做？有没有登录啊？就没目前呢，我们政风处的回答是说，我们这边看到的是没有，反正就是没有这些东西。而且相关的资料来说的话，他们也证实说已经交到这个相关的这个单位去了。好，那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说实在，因为我们目前看到的公文是这个柯文哲的确因为交办了之后，他有说赶快去办这件事情，所以他为什么要去办这件事情？那已经中间有一个见面嘛，不然他怎么会去推动这些事情吗？那所以从这些公文的往来，你可以证明说他似乎是应该有见过沈庆金的这个状况。不是，而且连他以前文宣部主任柯玉安都讲哦，是他说坐在以前在柯市府办公市长办公室的人都知道，对，沈庆金常常看到，对，没错。像这个小牛的爆料里面就这样说嘛。市长现在也很多，这个目前都有很多人都说，哎，在以前的市长室的时候呢，大概约莫七点之后呢，这柯文哲就会叫这个啊，你也在啊班啊啦。那表面上来说当然是体恤人家，但是问题是什么？他不希望有太多外人知道说，哎，我跟谁见面。那听说那里面来说是真的蛮精彩的、啊，哎，我有朋友呢也是那时候去见过柯文哲，真假的？对，很多事情的话就是那个时候特定时间可以去见柯文哲。那这些哎、欸，当然都不在这个所谓的，我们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有发生这样一件事情。不是，而且我觉得柯议员讲的很妙，他说会面的次数，相信超过一只手。手指头可以算出来的，所以至少是五次以上。对，没错。实际上为什么这样说呢？我觉得也不意外啦。为什么？因为事实上以沈庆金的案子来讲话，事实上他当然会像苏慧议员在这个地方，他为什么要告诉慧议员？因为第一个很简单嘛，他过去一段时间来说，他卡了他多少案子？在过去郝龙斌的时代里面，对不对？我明明双子星是第二顺位，你也不要让我做。然后另外这个金华城案子，你也卡我卡那么久，所以我觉得以沈庆金他刚上台看到新市长的时候，他会怎么做？他一定是赶快去拜访，这个两个案子都让我过，我能够做的话，我马上就翻过身来嘛。所以那加上小牛又说，哎、欸，对啊，他自己说的哦，他见面的次数已经超过一只手能数得出来的这状况哦。那他跟沈庆金好的关系，他说这好像这个好像大家都知道这样。那的确也是啦，事实上沈庆金的很多案子里面，柯文哲都会去嘛，包括金华广场的这个动图等等，很多他都去嘛，而且他还称赞沈庆金啊。所以他们两个，可是他还讲说，我怎么可能图立国民党的中常委？抱歉，这样讲的话，并不代表你不会啊。他事实证明就是这样做嘛。好，那我觉得事实上这个目前对柯文哲来说，有几个事情大家可能也要留意一下。第一个就是关于台资光这个案子，台资光这个案子，他不是说，哎、欸，柯文哲就说，那你就去把这个案子把这个合约终止啊。就现在蒋万安真的就这样做了，他把他这个当初柯文哲跟这个台资光签了一个子约，跟警察局的这个子约，把它取消掉。那取消掉之后，结果没想到台资光现在就回文。他因为什么？因为蒋万安是说，那我们回到原本的1761块这样子啊，就没想到台资光说不行。我们费率要2100块，所以现在等于双方真的就要打官司。这个等于是这件事情，当时柯文哲惹出来了，哎，现在蒋万安开始准备把这个案子给他退掉了。退掉之后，现在可能跟台资光会有一个这个所谓互相交锋的这个往来哦。还有另外一件事就是什么？我们知道事实上这件就是 T17跟 T18这件事情来说啊，因为现在新售想要卖。新售他认为说啊，我这个 BOT 案我把它完全卖掉了，那对不对？我想要这样做。那今天的这个民进党的议员林元峰就说，哎、欸，是不是新售的副总有来蒋万安市府拜托，就说哎、欸，我们现在要怎么把这些土地移转的这个过程？那是这个法务局就说，这个当天呢没有这个府级的这个官员出席，那强人内容是契约有关于地上移转的这个状况，所以显见是什么？现在新光的确新售的确是想把这个土地呢，看能不能做怎样的移转。要卖掉，因为要卖啊！我跟他讲，因为这牵扯到这个新的这个新售，他不想再出钱，吴东亮不想出钱，他想把它卖掉。那想要卖掉的时候，这个必须要有什么？必须要有市政府的同意。所以等于是说，现在这个案子来说的话，哎、欸，这个已经这个他们跟市政府开始在接触了。那市政府怎么去处理这个案子？这也攸关到哎、欸，接下来因为这一件事情的处理也牵扯到之前的地上权的这个案子。所以我就讲嘛，哎、欸。当初柯文哲留下来烂摊子，现在蒋万安一个一个要处理啊。那一个一个处理来说的话，未来会不会爆出更多的市政呢？当然，我们就等着看了。好，傅伟，当然今天大家也知道，蒋万安今天市议会的这个专案小组开会了，也找了市长来这个咨询。至于你们今天的关键是，哎、欸，台资光卡住了，台资光的态度很强硬呢、欸，你一定要照我的2100块，我一毛都不能少，不但是一毛都不能少，你如果不能限时给我钱的话，我还算你利息。
对，台资光为什么可以这么强硬、这么阿爸哈？就是他手上有一个前皇哈给的这个尚方宝剑啊。为什么？台资光的母约是郝龙斌郝市长签的，政府零出资 BOT 的契约，但问题是郝市长之后的柯文哲市长跟他签订了一个超越母约的费率。本来母约上面签订说，不管你以后是哪一个市长哈，所有永远的费率都要低于当年中华电信的95折。如果说台资光今天遵守母约的费率这个精神的话，那大家都没威，因为他永远都比中华电信低嘛。我们议员也不会叫说，哎呀，你不要跟台资光签，你去签比较贵的中华电信。但是偏偏第一年台资光一部件好，第一年可以供应市府是106年。柯文哲就马上同意台资光的说法，说：“哎呀，警察局的是专线哦，是比较特别，他要稳定，他要什么 ？Anyway， 就给他了一个超越母约的这个专案协议的费率。从此，台资光就拿着这个母约的这个子约的协议，每一年就给台北市政府 charge 了一个特别贵的钱。”好，那我现在比较好奇是，如果现在蒋万要硬起来了。硬起来还能硬吗？以前说不能硬是因为我没有备援系统，我很担心你被这个所谓的断线。现在难道不怕吗？蒋万安真的治得了台智光吗？所以这就是一个很荒谬的状况哈。柯文哲说他很讨厌台智光，他被台智光绑架。但是我就问一句话：过去八年为什么你不建立备援系统？你如果过去八年建立了，现在不就蒋万安可收可放吗？就是因为过去八年蒋万安建立了没？我们现在就要建立啊！就算是现在建立很仓促。但是总比永远不建立的好吧？那什么时候开始建立呢？直到今年的一月，我在议会直接从议会要求说市府要建立，所以我就想问柯文哲两件事哈：你要求蒋万安解约，你当年八年为什么不解约？第二个，如果你不喜欢台智光，为什么你这八年都不帮台北市警察局建立备援系统？我们刚刚说哈，柯市府有很多案件，今天所有出事的案件。最后我们追根究底哦，你所有的决策策略哦，几乎都是一个是厂商建议。北市科为什么会降价？为什么会拆标？厂商建议。中工的这个低果菜市场为什么减项招标？厂商建议。南港转运站的 BOT 为什么流标以后降价？厂商建议。所有的东西都厂商。金华城容积奖励怎么创设出来的？厂商建议。你柯文哲什么时候变成一个这么好摆布的市长？你什么都不会，哎呀，厂商建议我就照着做。好，所以你今天在市议会里面问到两个关键的问题。第一个关键的问题是你问了政风处长，也就是原来你在市政府有业务往来的业者，你要请托官说或者参议，你都要有一个廉政登录。可你讲说柯文哲跟沈晶晶的廉政是完全没有，哎，政风处说完全没有。你另外又问了一个问题是说。证明市长是有一个请托官说案交办到都发局的手上，是以交办单而且有文号管制的请托官说案，所以这个就证明金华城的所谓的这个所谓的刚刚讲的都市计划或者这个容积率的变更，是市长市的有一个请托官说案，是当时金华城给了柯文哲、黄珊珊、彭振声、收文哲这三个人一个陈情信。然后由柯文哲以市长室而且他合章的交办单交办给都发局去处理。我今天问了另外一个问题，这个交办单这个信件是用邮寄来的还是沈晶晶亲持的？结果不知道，因为没有登录啊。哎，这就不一样了、啊、你如果是邮件不是你有，如果是邮寄来的一定有收发、啊、对，如果是邮寄来的，我过去处理的案例就是会连邮件的信封一起订在一起、啊、按照公文处理是要这样处理的，对啊，连信封都要收发系统一定要有啊。如果说他不是邮件寄来的，哎，那就是沈庆金跟柯文哲面对面的时候，哎，老兄赶快处理一下啦、啊、哦，在容积率都要处理这么多年这没有信封，哎，如果是面对面，然后柯文哲说好啦好啦我等一下给你处理啦，这算不算私相授受？因为你没有跟廉政登录，对，廉政登录，而且现场没有都发局的人在啊，你自己收了以后然后压下去让都发局的人签上来处理，哎，可以这个样子吗？如果这样子的话谁都要去跟市长当好朋友啊。我们去看过去柯文哲八年就是四招啊，他上任以后先立威整肃，然后怀柔收编，你看他一开始打的五大案里面先打三创，把
郭台铭打了必须要跟他低头，把蔡明忠打的必须要把他请到家里说我失眠，你帮我看看病好不好，台新也把他请到阳明山的山上去，沈庆金也跟他多次见面，连当年美和市的林荣显都跟他在和解之前密会。所以柯文哲，你跟财团的距离如此之接近，如此之密室，那你今天怎么对我们说明公开呢？以前常讲柯文哲最喜欢标榜是我的所有事情都是公开透明，公开透明一个还还讲说，我以前我属下所有的人，你在跟任何人吃饭的时候，你都要给我填单子，都要交代人事实地物。结果今天问到了说，问郑丰柱说，你今天跟这些财团的人见面的时候，你有没有做廉政登录？后来我才知道，廉政登录是连政风人员都要在旁边的。真的什么都没有吗？宝哲哥，现在柯文哲面对的三大案，三个大麻烦，怎么现在还有第四案？那确实他在法律上、在政治上，还有在人设上有一大大麻烦。这一次总统大选证明了他民众党这样，我们有一说一啦，理性务实科学他没有做到嘛。如果理性的话呢，他就会知道说自己哪里还不够；如果科学，他就会相信民调，看他都不信。那最后呢，他还是输了，不愿意当第二名，最后有机会赢，他没赢。好，这个是选举过程当中他讲的口号，后来没做到。但是大家都记得以前柯文哲在台北市的时候，他赢了连胜文、林丁守中，他台北市长两届，尤其第二届还有姚文智，他都能赢下来，蛮厉害的嘛。那他在台北市长这八年的他的圭臬、他的信念、座右铭是什么？公开透明，就这四个字而已。那时候还没有理性物质科学哦，公开透明，我所有东西对不对？开会七点半哦，所有开会记录我都同步上网，我都记录，然后什么东西都要求你们在外面见厂商都要怎么样？哎，结果不对呢，怎么小牛是他之前身边的人呢、啊？小牛、大雄、学姐黄静，他们三个是一组的啊。就现在大雄也离开了，对不对？然后小牛自己跑去当传播公司。他讲的这个话，他能讲，我们不能讲。我们没看过，他看过啊。那个会面的次数，啊、相信绝对超过一只手手指头可以算出来的次数。现在撇清说他跟沈庆金的关系、金华城的关系，好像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这绝对不可能。沈庆金。他待没有很久、哦、都看过了。沈庆金他不是大卫考伯菲，他可以穿墙进来啊，他是跑到市府去的。那你又是在那个金华城，他希望，因为沈庆金一开始市府没有答应嘛，从好市长到现在，然后后来希望柯市府让他说，哎、欸，你把三九二提到五百六，五百六到八百四，所以有利害关系，对不对，宝杰哥？所以这个有利害关系的一个大老板来了，不是不能见，就像刚刚淑慧讲的，有 SOP 嘛。何况你要求的就是跟所有台北市民讲说，我是最公开透明，结果没记录。然后呢，北市这是金华城哦，北市科那个到现在为止也我们都讲了哈，就怪怪的。然后他要去攻防嘛，到时候不一定有罪嘛，无罪推定。可是你的那个北市科的16、17、18啊，17、18你给星光人寿啊，星光是吴欣怡，我们大家都知道，吴欣怡又是你的副手，又是不分区立委，那你也就是怎么讲，瓜田底下你不要跟他有什么来往。可是我觉得最怪是袁大说我根本没有开会，你哪跑来这个会议记录呢？这个我就讲同一件事。那袁大讲没有开会，他说4点才来，你这边会议是2点。他说我没有讲建议北市科要拆标，结果你说有，那就把资料拿出来看吧。对啊，没有录音啊。所以说你公开透明，那没有录音，其实柯文哲有解释哦，他有讲，我们要听他讲。他说啊，那个是厂商，他又不是我的下属，又不是公务员，所以我们请他来，他是可能潜在的投资者，我们看他要不要。那这种时候不好意思给他录音。好，那这个讲法看起来就是说厂商他不好意思录音，这能理解。但是你以前2014上来当台北市长的时候，大家的感觉是你柯文哲就是完全的公开透明。你从早上7点都坐公车，你连坐公车记者来拍，然后到市政府你去吃个什么，你骑脚踏车什么都知道嘛。所以市民对你，然后你开会我没有看到没关系，一上网一看，哇，都通有公布，阿北好棒。所以这个时候发现说平常的这些上班下班的琐事都很公开。可是这个可能会，哎，现在目前法律有问题，有利益的时候，你没有录音，你没有公开，他的关键时刻就不见了。那宝杰哥，对，关键时刻，我们节目就在关键时刻嘛。你这种时候，如果你能拿出那个录音，证明北市科是这个之前袁大人说他建议拆标的，你不就没事了吗？但袁大否认，你又拿不出证据，那不就又变成罗生门？那今天说实在的啦，哈，今天所有的事情，也不是说我要用那么高标准去要求柯文哲，是柯文哲自己立下的他立下了一个标准嘛。我当市长就是公开透明，我当党主席就是理性、科学、务实。结果现在两边看起来都没有达标的时候，我就说最后不管法律上有没有问题，说不定司法攻防到最后都无罪哦。人设上造成他自己卸任的形象破灭，这个事情对他以后选2028会是一个很大的伤害。
现在大家看不懂柯文哲是，你昨天在监察院里面搞了一个誓师大会，搞了一个誓师大会以后，哎，你那个整个宣言软弱不堪，大家觉得你去示弱，可是没有想，哎，我觉得柯文哲最厉害是，他再怎么软弱不堪，人再怎么少，一剪到 TikTok 上去，哦，千军万马都来了，你看吧，现在刚刚讲到，他在这个整个讲话里面。精气神十足，而且真的感觉是跟民党开战了。宝仁哥，你放错重点了。你的重点是在说柯文哲在呛声，对不对？柯文哲硬起来，对不对？你先看一下他的按赞数多少，506。我们现在是即时转播，柯文哲以前在玩抖音的时候都是数以万计，结果他搞了一天前506，比我脸书赞数还少。你说这个叫千军万马吗？啊，这才是柯文哲最大的问题嘛。我反问一下，什么东西可以把柯文哲害死？因为哎，这样，我不是外行人，我不懂。你说这个东西，我都在想他在讲的话，他的态度，他的内容。结果哎，里面就按赞数506，这是一个不可思议的数字，这个太夸张了。不是宝仁哥，你讲话要有人听嘛？你讲话没人听就没意义了嘛？那好，我们现在确认几件事。第一，民进党现在用司法要不是，而且留言只有55个，这没有人在意，没有人要评论，因为民进党现在打柯文哲，我们大家很多人都讲说，哎呀，阿北会不会抓去关？阿北会怎么？那我反问一件事情，宝雷哥，民进党打柯文哲，他只有一个目的嘛，希望他2028不要再出来乱，没有声量了，没有声量了，对嘛？那这才是置他于死地的目的嘛？但只有柯文哲现在置于死地了，你知道为什么吗？他变得无聊了，他什么都不谈啊。他现在，他过去是不是遇到什么事情，连杨宝珍他都要去参加，都要去评论？就吴宜轩今天讲他是什么？主席不是政治评论员，他不谈了，不碰了。那三大案他也不碰了，说我们专访。所以柯文哲他现在叫做置自己于死地，为什么？他闭嘴了嘛，他没有声量，没有流量了嘛。你说他的舌头本来是他的最大的武器，把嘴巴闭起来，舌头不动就完蛋了。对嘛，所以不要跟我讲什么519保命符啦，什么东西可以救他的命啦。柯文哲唯一可以救他的命就是他那一张嘴，而他现在把自己那一张嘴就堵住了嘛。所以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刚讲 TikTok， 刚刚讲是500多个按赞，可是如果说今天讲到，哎，他在这个所谓的 YouTube 上面。也不过才2万。对，宝仁哥，你现在讲一个重点了。来，我给各位一个数字好不好？黄国昌在播这一条的时候，他们两个同步直播，黄国昌不多6万人，同一场记者会哦。那黄国昌，你知道其他的活动是多少吗？他自己其他的直播多少吗？25万。所以宝仁哥，你知道这代表什么事情吗？黄国昌作为一个基数，竟然这个基数他的受众比民众党还大。那柯文哲，你知道现在流量滚到现在多少吗？多少？4万。那你知道这个又说明了什么故事吗？柯文哲是民众党的负面资产。我们觉得民众党是个流量党嘛？对。对吧？黄国昌6万，你主席为什么要4万而已？所以代表，即便有了柯文哲，因为以前我们讲柯文哲叫什么流量之王，流量保证嘛，就现在出现一个状况，哎，黄国昌自己出来一个人坐在镜头前，玩着那根葱说啊，柯文哲是哪根葱啊？流量25万，就柯文哲跑出来跟他一起直播当贼哦，变什么？变6万，就柯文哲自己变什么？变4万。那宝杰哥，那请问一下，柯文哲现在还是不是民众党的招牌，还是不是民众党的吉祥？他不是了吗？他已经成为负面资产。就各位，你要理解小草那个概念哦。为什么今天市警局预估说上街头只有1000人，而且这1000人可能999人还是为了要看黄国昌？因为理由很简单，小草它代表什么？代表什么？非蓝非绿嘛，它代表年轻族群嘛。那年轻族群它有什么特性？他只是看你好玩，看你有趣，看你有流量，看你兴奋，所以他是有用流量来去做判断的嘛？就我喜欢你这个人，我就跟着你跑。所以那现在小草喜欢的人是谁？黄国昌。黄国昌啊，小草，各位，不是民进党把柯文哲害死了，是柯文哲好无聊，柯文哲 boring， 没有人要看他，所以他才自己现在陷入这个窘境嘛。所以各位，再来第二个问题。如果流量都滚到黄国昌身上，那请问一下，黄国昌的招牌是什么？黄国昌招牌从头到尾只有嘛，就反对民进党嘛。你看他每一个直播骂民进党，骂民进党，骂民进党，骂民进党。所以对于这些小草而言，现在的主旋律是什么？骂民进党，骂民进党。那柯文哲能不能骂民进党？不能吗？那骂的乌兰博呢？哎，赖清德总统，哎，赖总统，哎，啊，这个民进党又怎么样？骂的很烂嘛。他也知道哦，柯文哲也知道流量密码是什么，
现在就是反绿才是流量密码，他反不反得下去？反不下去，他反不下去，我反下去，我等一下会抓去关。他的三大一下，他动弹不得。对，所以他现在是进也是死路，退也是死路嘛。所以各位，你仔细看，紧波罗腿波波，他现在就紧波罗腿波波。所以你仔细注意哦，因为最近有出来一个最新流量的表，对不对？跟你讲说，哎，徐巧芯负面声量第一名，然后呢，在民进党前三名、前四名加起来都比不过黄国昌。宝林哥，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当国民党亚蛋的时候，请问一下，国民党现在哪一个人是打民进党第一悍将？不要跟我讲傅昆萁，他是帮赖清德，他是赖清德助选大将，没有人啊。徐小新现在不是 get 掉掉了吗？深陷在自己的风暴里面吗？所以这些声量、这些能量、这些全部能跑到哪里去？到黄国昌身上，这才是硬道理嘛，各位。我就问，如果说民众党是以阿北作为一个核心骨干，大家对阿北有信仰，但理论上阿北的声量要最高。如果黄国昌的声量比阿北更高，代表一件事情：第一，黄国昌他吸收了除了民进党以外的声音，而这我们现在确认就叫做国民党。在第二，各位不要忘了，黄国昌以前是什么党的党主席？时代力量，力量欸、所以黄国昌是怎么样加入民众党的？带枪投靠，所以代表黄国昌自己带了一把枪，反而挹注了民众党。而这一把枪现在长得已经连枪口都比柯文哲的头还要大。而且五一九的这个，今天听了黄国昌讲，我才知道说是他办的，是他设计的。不但是他办，他设计的。刚刚讲你今天特别，我就懂了。他今天选在北平东路，选在了民进党中央党部面前，代表他要带着整个民众党。站在绿野的，站在民进党的对立面。现在是谁掌着白银的大旗？就是我们黄国昌。他讲这件故事嘛，因为各位你可能不知道哦。就在今天，因为林俊宪赖清德头号大弟子是不是跳出来笑说：“哎，你民众党啦，哎，不好啦，唔敢拜凯道啦，人伤少啦，干他办民进党中央啦。”你知道唯一一个出来应战的是谁吗？黄国昌，黄国昌出来应战，而且很凶说：“哦，拜托一下，你赖清德大弟子，你也多读点书。五一九、五二零要办就职大典，五一九那边的管制的是怎么有办法租？哎呦，出来呛虾哦！所以各位你要搞清楚这个概念，而且当时。”陈时中的大会也是在北平东路，对，没有错哦。所以你要理解哦，就是说，当黄国昌现在不只是声量，不只是流量，而且他是包括在小草内部，也就是民众党内部，已经全面超越柯文哲的时候。所以你现在问一个问题，他对于柯文哲的官司，他需要表态吗？他支持也没关系啊。你宝杰哥，柯文哲他只有一条活路，就是他回到以前的样子。所以黄国昌现在已经知道。当柯文哲不再是他对手的时候，他何须在意你司法是判有罪无罪？所以，师兄，现在黄国昌对于柯文哲真是彼可取而代之吗？你就刚刚讲这样讲，我就懂了，为什么你要选在北平东路？你为什么要在民党对面？他现在要求的是，因为他跟民党已经打死结了，没有回不去了，回不去了以后，在整个台湾政治版图里面，就看你怎么切割。如果你切蓝白绿，绿永远是最大的。可是我切绿跟非绿。非绿是大于绿，如果我是非绿的头，我就有机会往上升。所以现在就懂的是，为什么他都要跟国民党合作？当然，因为他要站在非绿的版图上面。对，没错。事实上，过去柯文哲呢，大家都说他很会讲，对不对？那很会讲，为什么？因为没有任何包袱，他可以批蓝，可以批绿。哦，过去说什么垃圾不分蓝绿，问题是他现在呢？他现在自己搞不好身陷在面，他怎么满身垃圾？他怎么讲？他现在没办法讲，他讲什么？人家说那你的弊案怎么样？哎，你计划成怎么样？他根本无处发挥。那现在反而是你在整个民众党里面谁最能发挥？因为当了黄国昌啊，他什么都可以讲啊，因为他没有任何的包袱。那另外一个是什么？你看他最近的一段时间呢？他最近一段时间，因为过去呢，这个民众党到底是你要这个亲蓝还是要亲绿来说？哎，好像柯文哲有点拿不定主意，但是黄国昌最近他走的路非常稳。啊、他领军非常的确定，对,、啊、對他现在怎么样？跟蓝军反绿，跟蓝军在一起啊！譬如说，你看他现在跟他最好是谁？侯友宜啊，哎，他随时都贴在侯友宜的这个身边啊。另外什么？最近一段时间，哎，他跟这个傅昆萁也非常好啊。对，那现在呢？哎，他现在跟韩国瑜也是非常言必称韩国瑜啊。比如说韩国瑜，哎，今天我们啊，不是在那边这个三个党团在那边互相的政党协商的时候呢？政党协商的时候，这个所谓。这个韩国瑜就说：“哎、欸，我们同不同意把这个时间改啊？未来这个是限时可以五分钟左右的时间啊？那当然，他就说国民党党团同意，请问一下民众党团同不同意？哎、欸，你看黄国昌，好啊好啊，马上就点头如捣蒜啊，就这样子啊，就这样啊，他们就同意啊。所以呢，事实上现在
他们都完全按着这个国民党的步骤在走嘛。所以呢，这个柯建铭就说，你看柯建铭目前为止他也知道说啊，你就是往这边跑。好，那你这样，这个黄国昌后来还出来说，哎呀，他为什么会赞成？他说这韩国瑜是用心良苦了，他用心良苦站在韩国瑜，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现在整个氛围当然不一样了吧？就是黄国昌现在领着这些所谓小草，而且因为他目前为止有流量，而且他有目光的焦点，他又能够掌握整个这个节奏。现在台湾最重要的政坛发展，目前还是在国会啊。国会是最有这个聚光灯，然后他可以领着这个民众党往前跑，那当然他会干掉，声势会赢过柯文哲嘛。对不对？现在民众党讲，不要跟我挑拨离间了。我现在在柯文哲讲，我跟黄国昌关系很好。黄国昌讲，我跟柯文哲关系很好，是这样子吗？柯文哲没有朋友啊，他没有朋友，他跟任何人都没有关系好。他跟黄国昌的关系不重要，因为黄国，因为很简单，我一直在公开的建议民进党。就是这个官司要让柯文哲走十年，不要那么快判刑，因为这个是三审定谳嘛，他可以打过来打过去，打过来打过去，那柯文哲就背了一个官司去来当民众党的党主席。这个时候我告诉你，进入选战的阶段，黄国昌的流量也会不见了。全很简单嘛，一个党有三个贪污犯，对不对？你现在，我现在可以算给你，最少三个，主要柯文哲、黄珊珊，还有一个高虹安新竹，不要忘了，通通会被判啊。那有三个贪污犯当党领导的党，你认为黄国昌会干什么？绕跑啦！黄国昌这个跳棋专家，跳棋跟爬墙当专家嘛。黄国昌爬墙爬得快得很，一看到哦，你这种都比狗啊，你们别浪杠，浪杠去哪里？就国民党嘛，要选新北。但这个就是韩国瑜问他，磕头吧，点头如捣蒜。对呀、啊，所以说黄国昌的算，他是背着算盘在玩政治的嘛。他不是今天刚出道，他有没有从头到尾帮这个柯文哲解剖或是分析过他的案情？没有，完全没有嘛。光是光武康，我相信。哎，就是我相信，然后我从来不背书，所以我刚刚讲的。这些哈都是一群乌合之众。当柯文哲，我刚才讲三个重要干部当被告，主席、立委，然后这个还有他市长新竹的高虹安，三个被告的民众党，然后柯文哲绝对不能够不会离开他党主席嘛？那这怎么浮选？双北一定全面歼灭嘛？所以在这个时间之前，黄国昌会做什么动作？黄国昌就开始爬墙嘛？他现在开始就累积用心良苦，这种话你讲得出来吗？对，他准备，他知道他现在如果一爬墙，他一闪过来到了新北用国民党参选的话，什么结果？什么结果？必胜嘛，因为小草在他手上了嘛，刚刚宇轩已经讲完了嘛，他把小草抢过来了嘛，民众党唯一的资产就是小草嘛，那小草在谁手上？在黄国昌手上，不在柯文哲手上，所以他一走，小草就走了嘛。他拿了小草的资源跟朱立伦谈，朱立伦那个人，你看他会搞一个两跟搞个郭台铭跟侯友宜两个出来选的话，他不会再搞一个黄国昌来选吗？黄国昌用国民党的身份出来选新北市市长，会不会赢？没有敌手了，真假的？苏贞昌昨天讲的，他女儿很优秀嘛。对对 对, 对。你认为我们苏巧慧大议员选得过黄国昌吗？我国民党身份，听清楚，用国民党征召黄国昌进来打，我跟你讲，新北就稳住了嘛。因为这个新北太重要了，新北2026的新北是确定了2028年的总统的前哨战，所以如果新北输，国民党输掉，朱立伦下台，朱立伦这个人别的本事没有。自私到了极点，对他符合他利益的，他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黄国昌他也会用。宇轩，现在一直被认为说，是赖清德民间友人的童子贤，最近刚刚讲，他说他以前反核的，可是他现在不管怎么样，算来算去还是觉得，要发展核电，发展核电，大家讲那个电还是很贵了。他讲了一个数字把我吓一跳，他说台电一年亏损，因为你现在用很多的绿电，你现在买很多的天然气，而且这些天然气还有很多的这个碳排放。他说台电一年赔掉的钱，就等于我们的国防预算。对，宝林哥，首先童子贤这个人身份特别，因为很多人讲说他是赖清德友人，但传出来的消息说他原本应该是赖清德的什么行政院长嘛、啊，就是原本有考虑要找他当行政院长嘛，所以他讲话的分量不是一般的。但好，今天童子贤对台电开炮，总共提了两件事情，但我先问一件事情，台电背后是谁在提的？
贝尔是王美花嘛？那王美花那时候为了一个台电董事长、总经理的事情闹得纷纷扰扰，是蔡英文政府在力挺的、欸。所以今天童子贤如果是原本赖清德有意行政院长的身份，跑去骂了台电，跑去骂了现在蔡政府的台电，所以这代表什么东西？代表未来赖清德的能源政策是不是有意要跟过去的蔡英文，也就是非核家园，也就是所谓的绿能到底？做一个完整的切割，因为你质疑的是蔡英文，对嘛？你在做一个断点嘛？来，我们现在在看到童子贤他讲什么？第一，他说台电的亏损不要被账面骗了，比如说账面他讲2022年2675亿、1985亿、1850亿，童子贤说什么？说错了，因为他还有隐形负债。什么叫隐形负债？请问一下，台电它的燃料它的来源是来源哪里？中油，中油嘛。他说，所以中油它那个2000多亿的亏损。算在中油的财报里面，但实际上应该要算在谁呢？台电的亏损，算台电的亏损嘛？是中油帮台电吃掉的。所以两年好，我们加起来总共7460亿好了，7460亿，7800亿。请问一下，平均起来一年亏了多少？3500亿，那刚好是什么？我们的国防预算。所以他也是这样嘛？他说你台电每年这样亏，每年亏，连国防预算都被你亏掉了。他讲说不只是这样子。你台电一直在吐槽，一直在反对核电厂。比如说，你举的是芬兰的 OL3， 对不对？讲说它额外支出浪费一大堆钱，就童子贤说什么？他说错了，为什么？因为你核电它的整个役期必须要用60年来计算，如果平均分摊下来的话，它根本耗损不到多少钱。而就算一度电3块。他一台电讲说什么？哎、欸，3块也很贵啊，3块这个价钱，你竟然也是跟我们平常大家买电的价格差不多啊！你知道童子贤说什么吗？比天然气便宜。哎、欸，对，不是他讲一个重点，比天然气便宜就算了，他是问，因为今天如果核电厂来去作为一个应急，来去作为一个补足，那我们是不是就不用虚量竞价？我们是不是就不用跟民间买那个一度高达12块钱的电？请问一下，童子贤去支持核电代表什么意思？我听起来像是。未来的2024政府很有可能会往这方面去转型发展。政治观点、独家内幕、国际趋势、财经焦点、重案解密、火线搜集，全方位爆内幕，话题不设限。我是张兆和。周一到周五关键时刻，周六周日决战关键，等你来上线。